首先，我们热烈掌声欢迎这首揭开序幕的回味歌曲《骊山世纪花》。山有个姑娘叫呀叫男孩，她的两个眼睛水呀水汪汪，乌溜溜的头发披肩膀，一般热情像太阳。骊山有个姑娘叫呀叫男孩，唱起那个情歌多呀多嘹亮，不管早晨黄昏。 甜甜的，吃着蛋挞欣赏着。亲爱的时光，还有国语的。当我和你相聚的时候，温馨在心头。看到你那纯情的眼神，就不想分手。爱的光芒闪耀心房。 再不会迷惘，有你相伴，不再孤单，人生多灿烂。我要迎接爱的时光，美景要开创。我要珍惜爱的岁月，和你相依偎。我要和。 你紧紧把握一时一刻，爱的天地，爱的时光，充满新希望。好，很难得听到您唱国语歌，真好听。台语歌，台语啊。为着你来流浪，他乡要找。 初出来繁华都市，暗中欢喜。大声叫着你的名字，你敢无听见？为怎样拢无消息？爱你。 陪，予阮时代摆看遍，阮也有找着所在，问拢无你。只是心内红惊你，伤心目屎滴，你到底走去倒位？ 请你也保重。若想起故乡，目屎就流落来。免怪伊，请你放心，我的阿母。虽然是孤单一个，虽然是孤单一个。 来到他乡的一个城都，不过我是真勇行的。妈妈，请你也保重。做回来。 袂讲咪想要写杯来寄予你，希望你平安过去，我的阿母。想起是强强离开，想起是强强离开。我也来到他乡的一个。 不过我是真打拼的，妈妈，请你也保重。
谢谢今天两位的光临我们节目中，实在相当精彩。吴英德看假不来呢，谢谢。听了这精彩，叫我这个 get 来挂起。我们再次掌声谢谢谢雷先生、陈杰小姐的光临。